我们下面来跟大家共同的再来学习一下肺肾阴虚症。那么肺肾阴虚症应该说，它是由有肺阴虚，还有肾阴虚，再加上虚热，就是肺肾阴虚啊，实际上是由于肺阴虚，也就肾阴虚，或者说成是啥呢？或者是属于肺肾阴液亏虚、肺肾阴虚，而又导致了虚热内扰的症状。那么我们把它称之为是肺肾阴虚。所以我们下面来看一下。你像肺肾阴虚啊，就是指的肺肾的阴液亏虚，就是肺肾的阴液不足了，虚热内扰，有虚热内扰的症状。所以说是肺的症状，我们大家来注意一下，都有咳嗽，都要咳嗽的。但是这里边所说的是啥呢？是肺阴虚，但是它和肺气虚不一样呀。我们前面谈到的肺气虚的话，是咳嗽、气喘、气短、咳痰清晰。但是呢，这里边呢是阴虚，阴不能润，应该说是干咳。阴虚的话是痰少，肾虚则腰酸，肾虚不能固摄，遗精虚热内扰，扰于经是遗精，有虚热症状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整个的它的临床表现特征了。它的症候的特点呢，刚才我们说咳嗽是痰少，或者你看，由于咳嗽痰少，阴虚有热，注意这话，阴虚有热伤了谁呢？如果说他伤了血络，虚或内扰以后伤了血络，痰中带血。你看，注意一下，这个肺阴虚啊，可以痰中。那么由于阴虚以后呢，肺和声音有着密切的关系，所以说出现的是声音嘶哑。肾阴虚，这是刚才说肺阴虚出现着，肾阴虚是腰膝酸软、形体消瘦，阴虚的嘛。如果说形体肥胖的话，那是湿症。这是肾阴虚的话，是腰膝酸软、形体消瘦、口燥咽干、骨蒸潮热。大家想一想，这好像跟肺结核的症状有相类似的地方。就我认为，有的时候和临床碰到的，你像这个肿瘤的病人，像肺癌的肿瘤的病人，晚期有类似的相同的症状。那么我们刚才说到了，阴虚有虚热内扰、盗汗、全红、男子遗精、女子精少，或者说出血量多、崩漏啊，淋漓不断的这个出现这个崩漏现象。你像最近我还接到了一个我的患者的一个微信，说他一来月经呢就是淋漓不断的，哎呀，这次这个月月经又提前了，病人就比较急躁了。他让我郭大夫呀，能不能吃个啥药叫月经没了就都不出血了，不出血他就觉得没有这么心烦了。所以说像有一些女子呀，月经老是淋漓不断的，那往往的和肾阴虚有关。所以说女子经少或者说出现崩漏的，注意一下舌头，舌红少苔，脉象是细缩的。那么说根据这一些这个肺肾阴虚的表现，就是由于肺肾阴亏，这个肺肾阴亏啊导致的这个虚火，你看这里边都是有虚火内扰，虚火伤到肺络，所以出现了痰中带血。
那么虚火熏蒸咽喉，所以导致咽喉湿润，声音嘶哑。声音亏虚，表现出腰膝酸软。虚火又内扰经室，则出现了是啥呢？遗精等等啊，这是由于这个肺肾阴虚的表现。所以肺肾阴虚呢，我记着在讲到肾阴虚的时候，不知道你们还能记住治疗肾阴虚症。你像肾阴虚症，临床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六味地黄丸，我们也可以把它开成汤剂了。如果说出现了肺肾阴虚的话，可以在六味地黄丸的基础上加上补肾的五味子和麦冬。加上五味子和麦冬的话，如果说单加一个这个麦冬的，加一个五味子的话，叫做督气丸。加上五味子和麦冬的话，现在临床也有着现成的中成药，叫麦味地黄丸。就是我想在这说假若出现了肺肾阴虚，这个咳嗽，而且是干咳痰少，或者说痰中带血，也有一些灼伤了肺阴，导致声音嘶哑者，可以选用麦味地黄丸。那么我再来说一下六味地黄丸，再加上知母和黄柏，这有一个方子叫做知柏地黄丸。那么为啥要把这两个方子都给大家推荐一下呢？如果说我们这下边的学员，你周边的人，经过你辩证跟你进行交谈，或者是你身边的人，你的辩证如果是准确的话，是属于肺肾阴虚的，就是干咳痰少2年，痰中带血，腰膝酸软等等这些现象的。那不一定有人说呀，非要把那遗精都崩漏那是女子你咋出现遗精？那男子咋出现这崩漏？那么这里边的主要症状能见到的，你辩证是属于肺肾阴虚的，那么可以用麦味地黄丸和知柏地黄丸两个方子合起来用。也就是说六味地黄丸你配上五味子和麦冬以及知母和黄柏。为啥说你也可以选用知柏地黄丸？你看这里边有一个啥现象？阴虚的现象。如果你看这里阴虚内扰现象比较明显的话，这两个药有很好的泻火，我们叫做兼阴的作用，有泻火兼阴，也可以说它有滋阴降火的作用。因为肺肾阴虚的话呢，它有虚热内扰，你光在那补还不行，你还要清退这个虚热。我顺便说一下，清退虚热比较好的是知母黄柏。甚至我在前面讲肾病辩证的时候，我们选用一些比较温和的，你像女贞子呀，你像这个旱莲草呀等等这些补肾阴的药，就是滋补肾阴比较平稳的。如果我们说刚才说这个阴虚内热，这个虚热现象比较重者，虚热现象加上知母黄柏。如果说阴虚症状又重者，我们加上龟板和鳖甲。你也可以在六味地黄丸的基础上加上龟板、和鳖甲，其他的都是常规用量。龟板的量稍微大一点，15克，鳖甲用它15克就行了。
假如我刚才说的，如果说现在咳嗽、痰中带血、声音嘶哑，你像临床有时候我们碰到的肿瘤的病人，你辩证，你属于一个肺肾阴虚的。刚才我在这说，如果说我辩证像肺结核的病人，我可以选用直柏地黄丸呀，或者说这个麦味地黄丸呀。假如像一些肿瘤的病人，我们再加上一些抗癌药。比如说我们可以加谁呢？可以加上一些，你像润肺的，像百合；你像能够抗肺癌的药，像百合呀、半夏呀等等这些药，像浙贝母芽，你可以加上一些药。所以说呢，我刚才说的，你首先要辩证这个肺肾阴虚啊，它是确确实实正是属于肺肾阴虚。如果是病，像这个阴虚燥咳，或者是由于结核，或者说是由于啥呢？肿瘤，肺部的肿瘤一些疾病，或者我们有时候碰到的像支气管扩张的，你辩证，大家注意一下，辩证是属于肺肾阴虚的人，那么这些方子都可以使用的。那同学说，老师你说的好，轻巧的叫我们在男人身上做实验了，你这是啥态度？我给大家说一下。因为这几个方子相对来说呢都比较安全的，而且呢你辩证呢有咳嗽痰少，都是比较针对性比较强的一些方子了。所以说针对性强的，相对来说比较安全的这些方子，我推荐给你们。为啥要说到这儿呢？你比如说麦味地黄丸呀、栀柏地黄丸呀，你像这些方子呢，都是 OTC 的一些中成药，所以说呢，可以吃一下。所以说咱们同这个学员啊，在跟着我这个学习过程中，你也学会了这些辩证了，属于肺肾阴虚的，你可以买上这些相对的方子来吃，临床疗效确实是不错的。你如果说你长期的吃汤药的话，有一些慢性病长期吃汤药，有的时候呢也真吃不起，用一点这个中成药还真的是很好的。我在这咱们来总结一下，你像心肾阴虚、心肾不交，可以选用这个天王补心丹；心脾两虚，你可以选用谁呢？可以选用这个归脾丸。你看现在临床就有现成的这个归脾丸，原来最早的是叫做归脾汤了。如果说是属于肺肾两虚的。肺肾阴虚的，肺肾两虚主要是指的肺阴虚和肾阴虚的话，你可以选用麦味地黄丸合上栀柏地黄丸去。这是我们在这里边说到了这个肺肾阴虚，所以我还甚至给你们提到了一些病，它的这个病里边呢，比如说结核呀，像支气管扩张啊，你像这个肺癌呀，辩证里边属于肺肾阴虚的病人还真的不少。因为为啥要说到这儿呢？你像我在临床碰到一个肺癌的一个病人，肺癌病人呢做了手术，又经过化疗，表现出一派的肺肾阴虚的症状，所以说我就给他用的是哪一个方子呢？选用的是麦味地黄丸。麦味地黄丸，因为它化疗了，体内的热象呢又比较重，适当的又加上了一些清泻肺热的一些药来进行治疗。这是我们说到的这个肺肾阴虚的表现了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个病症呢，叫做肝火犯肺。这是肝火旺盛以后来侵犯别人了，他不在他的本脏，他来侵犯的谁呢？肝火犯啊，他容易犯谁呢？犯肺症。那么在这里边啊，这个症状里边既有肝火的症状，又有肺的症状，就是有肺的病变的症状。那肺的病变的症状就是咳嗽。肝火的症状，这里边既有肝气郁结，又有肝郁化火的现象。应该我们说理解到，这个就叫做肝火犯肺症。所以说肝火犯肺症，它主要指的是肝火直盛。你看，实际上是在这里有肝火的症状，上逆犯肺。因为说为啥说上逆犯肺？肺在上角的，肺为花盖，肺居于上角。那么肝在下，它的火上去以后犯了谁呢？犯了
侵犯到这个肺，侵犯到肺以后而导致的肺失情愫，就肺啊不能起到宣发肃降的作用，肺呢不能够起到宣发肃降，那就可以出现啥呢？咳嗽。因为肺又居于在胸中，你看，注意这里边这2个字是胸胁，胸胁说疼啊。这个胸呢，实际上是主要是指的是肺了，胁呢是指的是肝火，说疼是火热之象。你看，都是有火热之象，应该在这里边说，一个是肝火直盛，上溢于肺，这个时候肺的病变应该是属于啥呢？还是肺的热象导致的肺的咳嗽的症状，所以说表现出肝的症状。你看这里边它没有少掉肝，肝的症状是急躁易怒。像我们在日常生活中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我脾气大的人、急躁的人、一弄就爱发火的人，你注意一下，叫他泻肝火去，可以选用一些泻肝火。所以我想在这说，你像我们常用的泻肝火的药有哪一些药呢？比如说丹皮呀、栀子呀、龙胆草呀、夏枯草呀，像有丹皮，比如说还有谁呢？你像这个赤芍呀、夏枯草呀，像郁金啊，像这些药，甚至我们说还有谁呢？你像柴胡，甚至我们说到的像黄连，所以一味黄连清泻肝胃之火，所以说黄连啊等等的这些药都有很好的清泻肝火的作用。你像再比如说有茵陈啊，你像钩藤啊，像这些都是我们临床上常用的一些清泻肝火的药。如果说呢肝火旺，脾气急躁，容易发怒，使用频率比较高的像龙胆草、夏枯草、丹皮、栀子这一些药，那给他要清泻肝火的。那么你肝火旺发脾气就完了吗？但是还建立个啥呢？咳嗽振作，他火一上来就咳嗽了，咳嗽振作，严重的话出现了咳血了，不但咳嗽，还引起肝火旺以后咳血了等等这些湿热症状。下面我们再来仔细的看一下肝火犯肺的它的临床表现。它的症候表现、临床表现是刚才我们说犯的是肺，肺居于胸中，所以是胸疼。那么为啥说胁也疼？那你要光说的胸胁疼痛，那肝气郁结的病症也是胸胁疼，但是肝气郁结是胸胁胀疼。那么足少阳讲到了足少阳的这个足少阳胆经，它是分布在2胁，肝胆气机不畅，胁热胀疼，这是对着。主要后面还有个症状，急躁易怒。如果我们不说后面症状，你认为是个清泻肝火的，所以我说呢，你在临床可以选用著名的方子，叫啥方子呢？龙胆泻肝汤。但是后面还有出现啥呢？你像出现了有头胀啊、头昏，还是肝的病变。那你说，实际上这一些症状叫着肝火直盛，这些症状叫着这个肝火直盛的表现，但是它又出现咳嗽振作，一阵一阵的咳。像有的人说呀，我这咳淡的，这样的都是病人说咳了以后淡的2个勒子都疼，这种情况叫肝火犯肺。那么它是因为是热症，注意一下它咳出来的痰黄粘稠，因为是热症，质地是稠的，颜色呢是黄的，不是痰白质稀。像我们前面讲过的这个肺气虚，肺气虚是咳嗽气喘，痰清稀，这是痰黄稠，严重的话出现了这个咳血，
我们上面学到了肺肾阴虚，肺肾阴虚也可以出现咳血，但是肺肾阴虚的人是腰疼、腰膝酸软、遗精这些症状，声音嘶哑、阴虚症状明显，这是属于肝火犯于肺而导致的。所以说，热伤血络则出现咳血。那么，热邪内扰，烦热口苦。你看口苦啊，我们一般来说考虑到肝的病变，不是肝胆的病变，就是脾胃病变。或者说有的时候说讲到了时机了，那你这时候要考虑到，因为有邪兆，你考虑的是属于肝热，所以经常有时候碰到病人来说口苦，然后不想吃饭，脾气还大得很，这我们说是肝火犯了胃去了，这是肝火症。他往往就问大夫呀，我这是啥病？所以说他大夫问你啥病，所以这里边问你的大夫呀，他是啥病？或者我们这学员下面有啥症状跟我沟通啊？我现在有啥症状？我现在睡不着觉，很简单，睡不着觉。老师，你说是啥病？他问你啥病啥意思？就问你辩证是啥？人家实际上不，我这是啥病？现在很多人找中医大夫看，那西医他都要给人家诊断有个病名出来，你中医诊断是个啥？实际上我们讲到的这个中医的这些辩证啊。就是中医的诊断，弄清楚了没？你辩证就是给他下了个诊断，下了诊断后面下面就要用药。我们再来看，因为它是热症，所以说呢，面红啊、目赤呀，你像舌红苔薄黄，脉象是悬缩的，那么这些肝火犯肺导致的症状，我再来说一下，肝火犯肺症，它的本是在谁呢？是在肝，标是在谁呢？也就是说，它的真正的病位呢，好像也就是说病位好像是在肺呢，它的病的本是在于谁呢？是在于肝。所以我想跟大家说一下呢，我们在这时候治疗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先用泻肝火的药。所以在这里边呢，我们中医有一段名言，这个名言叫啥呢？那么健痰修治痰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记住大家，古人说呀，五脏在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体现，就是说五脏六腑都能令人咳，你不要认为咳就是肺。实际上呢，这个病的本它是在于谁呢？看着胃在咳呢，看着这个病胃的胃啊，不是脾胃的胃，看着病胃呢，这人在那咳嗽，实际上是肝火犯肺的。所以说，在治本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清泻肝火的。我说的这个意思呀，是大家通过学习这个呢，你要知道要泻肝火去，肝火泻掉了，他咳嗽自然就会减轻了，咳嗽自然就会减轻。所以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这是我们讲到的这个肝火犯肺呢。所以说临床上呢有一个著名的方剂，就是有一个方子叫啥呢？叫做咳血方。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做咳血方，而这个方子里边呢，就是选用了一些没有一些止咳的药物，选了一些啥呢？化痰的药物。化痰的药物有清泻肝火的，你像有栀子呀，有这个青黛呀，然后再加上一些清肺的，你像收敛肺气的柯子呀，浮海石呀等等这些药来治疗咳嗽的病症。实际上是相当于有的时候我们在临床碰到像结核的病人，就是说真的有的一些结核病，有的时候出现了一
你像高血压病人，要说到高血压病人引起来的咳嗽、痰中带血、咳痰血的话，我们要考虑到它是一个肝火犯肺的一些病症。但是说呢，你要说在这时候你要治疗肺的话，你可以选用一些清肺、清化。选用一些清化热痰的药，比如说选用一些全瓜蒌呀，像这一些川浙贝呀，像一些川贝母呀、浙贝母呀，你像枇杷叶呀等等这些药来进行治疗。所以说，通过讲这个肝火犯肺的这个症啊，就是说咳嗽和肺有关，但是呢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。肝火犯肺也会导致咳嗽，所以在治疗的时候一定要给他在治疗上呢，一定要倾泻这个肝火的，一定要倾泻肝火的。你像比如我在这说到了，像青黛呀，你像这个丹皮呀、栀子，甚至我在这给大家再加有一个药，像青黛的这个药，像治疗肝火犯肺导致的咳嗽症啊，效果也是相当好的。青黛是啥呢？青黛就是用大青叶的它的一个色素的一个加工品，它是个粉状的。这个药有一个缺点，不太好喝，所以说你煎药的时候呢，用纱布把它包起来以后呢，和药同在一块煮，煮了以后再喝，效果呢确实是不错的。这是我们说到了这个肝火犯肺了。那么对于肝火犯肺症啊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它和肺热直盛的这个区别，它有的时候你区别不开来。肝火犯肺症呢和肺热直盛症，它都有咳嗽，都有口干，都是尿黄、大便干结、舌红、苔黄、脉象涩。实际上说都可以见到啥呢？都可以见到一些肺部的热症，就是肺热的现象、实热的症状。那么不同点呢，肝火犯肺症的特点是气逆呛咳，就有人说呛的那种咳嗽了，急得很嘛。为啥说？那么刚才说肝火犯肺嘛，肝火犯肺的人呢，性情急躁嘛，而且是急躁易怒嘛，咳嗽振作，胸胁舌疼，性情急躁。哎，你如果碰见了性情急躁、胁肋舌疼、呛咳的病人，你要考虑到肝火。实际上也就是说，我们在清泻肺热的同时，清肺化痰止咳的同时，你一定要考虑到加一点啥呢？清泻肝火的药，清泻肝火的药。像最近也是我碰见一个大夫在那开药呢，也是我的老师，我在旁边，他们在那开治疗一个这个男同志的疾病，叫这是啥呢？这人是一个阳痿，哎呀，这老师都开了一些补肾药。后来以后，我就在旁边，我说你干啥工作的？这人说他是会计。我说你会计工作压力大不？他说工作压力蛮大的。后来我就建议呢，我说给这人啊加点疏肝解郁药，加点香附子呀，加点香附子呀，加一点郁金啊。他说呀，就是的，我工作压力大。我老师还说了一句话呢，哎，这肾阳不足，咱就补肾了，咱给他疏啥肝呢？我说有的人你看到他是肾阳虚，实际上你要注意脏腑之间的这种关系的。往往的有一些病人，因为这个人阳痿以后他一直没孩子，所以说要孩子，人家就是来看这个不育症的。那有的时候我在讲，你看那个在补肾的同时啊，你适当的疏点肝，那效果还真好。我就在这说了一下，你看你治疗咳嗽的时候，你有的时候是呛咳急躁，你给他泻火。所以说呢，像丹皮呀、栀子呀、龙胆草呀，这些药是一个临床上比较好的药物。但是有一个缺点啊，那龙胆草药苦得很，你给他一泻火呀，病人就会来说呀，这个药苦得很。所以说苦药才能治病的，它才泻火药嘛，大多数都苦得很。比如说像我们这个夏季，大家都要吃苦瓜，那苦瓜可以干啥呢？苦瓜就是个很好的泻心火的药。我们夏天人烦躁嘛，所以说咱们这个全国谁家爱吃苦瓜呢？
湖南、湖北嘛，常说这个武汉是个火炉，武汉人特别喜欢吃苦瓜的，因为啥呢？他用吃苦瓜一泻，可以起到泻火的作用。你像我们说黄连胃苦呢，黄连就可以起到这个泻火的作用。这是我们在这里要和大家对比的呀，肝火犯肺症和这个肺热直肾症的它的临床上的这个鉴别点，把它俩呢要鉴别出来，都可能有咳嗽的症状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讲到的这个肝火犯肺症和肺热直肾症。刚才我在这里边写了一些，你像比如说清热化痰的药，像有瓜蒌啊、贝母呀，比如说你像足茱呀，你像这一些足茱、折贝或者说川贝，像这些药都是一些很好的清化热痰药。还有胆南星，如果想给大家说一下胆南星用量你不要太大，反正我是比较保守的，一般来说用到6克。这里边也介绍了川贝母，川贝母呢价格上太贵了。如果说呢咱们一般的自己用药的话呢，你就选上折贝。如果不行的话，吃了折贝都好多天了，这个咳嗽痰还是咳嗽还是止不住，这时候得要用点川贝去。你想再比如说像还有这个海浮石，也叫做浮海石，你像这个海蛤壳，你像这些海蛤壳都是一些很好的清热化痰药，都是一些很好的。甚至我想给大家说呀，你像我们说如果咳嗽痰多，你选一个那个海带，咱有的时候呢，你像沿海一带的人，或者我们说呢，到了夏天了，有人说爱吃凉条菜，海带是一个很好的清热化痰的，也可以起到这个清热化痰。咳嗽痰多的话，你可以选上这些药。到了这个咳嗽痰多的情况下，我建议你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我都建议你把那个海产的海带就海带嘛，海带，中药学里边叫海带，咱们日常生活中也叫海带。你像海藻呀、昆布呀，这些都是一些很好的化痰药。甚至我们说有人现在最近呢，有人出去旅游的人比较多，像到海边去吃这些牡蛎呀，这些都是一些很好的化痰软坚的药。这是我们跟大家讲到的这个肝火犯肺的症，它的诊断的要点了。同时我们要来进行对比一下这个肺热症，就是肺热症和肝火犯肺症的，就是肺热直肾症和肝火犯肺症的它们的这个区别，也就是说都和有肺有关，两者还是有差异的。今天的课呢，我们就讲到这儿吧。岐黄学社中医文化传承先行者。